Thank you.
大家好，非常高兴能够受邀为沙巴崇政中学在这个非常有意义的这个日子里面呢，说几句祝贺的话语。我祝福沙巴崇政中学永远年轻，推动华文教育，培育英才，永无止境。也在这边祝贺我们全体的董事会，董事会里面的成员以及校长，你们办学一切顺利，一帆风顺，以及祝贺我们全体的老师，你们身体健康，在沙巴崇政中学教学愉快，而我们的全体的同学呢，在沙巴崇政中学呢，能够非常爱学习，为我们马来西亚的社会呢，提供这个未来的栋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冯进哲，我是2007年沙巴崇政中学的毕业生，我是现任的洛阳州议员。我要热烈祝贺沙巴崇政中学，我的母校56周年校庆周年快乐！办独中从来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幸得所有华教的先贤和前辈们的付出、努力和牺牲，沙巴崇政中学才有今天的辉煌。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我们要继续的努力，所有的崇政人要继续一起和崇政一起奋斗，确保崇政越办越辉煌，继续成为马来西亚顶尖的学府。沙巴崇政中学的校训是止于至善，教导着我们要永远努力做到最好，做到完美。希望沙巴崇政中学的所有崇政的学子们都要记得这个校训，一起成为一个杰出卓越的人。今日我以崇政为荣，他日崇政以我为荣，与所有沙巴崇政人共勉之。感谢所有教过我的老师，感谢沙巴崇政中学的栽培，没有沙巴崇政中学就没有今天的我。谢谢大家。祝贺沙巴崇政中学桃李满门，英才辈出，56岁再创辉煌。香港李琼恩纪念中学祝沙巴崇政中学56周年生日快乐 ！Happy 56th anniversary, 孙军。56周年축하드려요。56周年快乐。嗨。我们来自初三人班，想要为崇政祝56周年快乐。崇政对我们而言是像这个家，没有崇政就是没有我们，所以崇政56周年快乐。Hello， 大家好，这么巧的，我们两位是1991年高三中班的毕业生，我是叶建文，我是关慧芬。从母校毕业了那么久，看见母校呢这几十年来一年比一年的进步。桃李满天下，栽培了这么多的社会精英，而我们呢，非常有幸的能够曾经在这所学校里面学习，真的感到非常自豪。如今呢，母校呢已经迈入第56年，很快呢就60年了。希望呢，在这未来，更多的60年里呢，崇政能够继续的像一棵大树，屹立不倒。教育一代又一代的莘莘学子，十年树木，百年树人。在此呢，祝贺母校56周年庆生日快乐！沙巴崇政中学56周年快乐 ，Happy Birthday！ 沙巴。雄青 secondary school